你认为这次的政治海啸，就算现在不发生，迟早也会发生？肯定要发生的，因为最主要原因是越来越多知识分子要求更高，要求领导人有透明度、有负责任，要公平、要民主啊，这些21世纪的人权、民主、自由，包括媒体自由，这些都是很重要。accountability 还有那个就是要负责任，这些，因为目前他们很多认为目前的领导政府在这方面做得不够，所以就会觉得需要改，需要换人。不论你是谁，不论你是 cameraman， 不论你是按摩脚的，不论你是跳筒的，都给你中选。我就是不要原有这个自身党的那个代表，就是一种所谓的人同此心，心同此理这种效应之下了。对。所以你从这个企业界进入进入这个政界，然后从政界进入这个企业界，你有什么个人的特别的感想吗？肯定这方面，我总认为，在商的时候，我们只负责就是一间公司的那业绩，照顾我们的员工，当然确保我们会赚钱，会给交舍多税，政府有钱去做国家的发展，这是我们最基本的那个责任。当然，有一些好的公司将会以我们所谓的 corporate responsibility， 就是协助一些慈善机构等等，这些也是应该做的。所以在处理一间公司的那个工作的时候，会比较容易，因为你只有这几个人负责任，就是我所说的。你的股东、你的员工，还有就是你要交税，还有其他的，当然是你自己要做，不要做，没有人可以阻止你。而做在政治就不同，政治因为你需要每一票，所以你是需要花很多时间去见每一个人。如果你想继续在政治里生存下去，你要见小贩的代表，你要见那个的士司机，你要见那个就是一些社团的代表，还有其他等等，这些都需要做的。而很多时候你要听他们的看法，就是明知道他们的看法有时不是很好，你也要听。你如果稍微做出像哎呀好像不耐烦他们这样，你的以后他们会讲哎呀这个人没有这些礼貌，没有心来为我们服务我们，大家不要投他票。所以政治需要的那个在政治领域需要的那个时间，需要的那个精力会比较多。现在想问一下，你的 PJI Holding 这个主要的业务是在哪一方面？